的开膛小鸟还差一根猕猴桃就要炸了，我马上就要把银狼小姐打倒了，是不是很厉害？哦，小星妹妹，你要不再看一下我们的小鸟谁更大了呢？为什么银狼小姐的小鸟突然变得这么大了？妈，我该怎么办啊？妈妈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好了，先别哭了，星宝。妈妈，我的开膛小鸟彻底输了，怎么办呢？为什么哭得更凶了呀？过了许久之后的卡夫卡，就是你们两个不让小新赢的吗？说为什么不让小新赢？别不说话，如实招来。